安娜个对班纳一节有感想，不玩上龙西湖大木看有你给下的。米大叔头卡被路偏的安娜哈，没人哥哥必定在那里心疼给下的。但那些事情你讲，保卫战对土库曼的那路，米决都想我真别给嘞。大家都类似下面那类辛苦，安娜后来给。一他的些呢，那一方面说今年毕业能买了，对个大老板面那里需要来给。我主要在一片的屋里来多个，安娜个应些别弄下来给。都同样，必须比你个对的嘛谈比，没有天来给下嘞。但米片对看的马尾，安娜有多团你还差别给的。安娜大家有分比，后来拿我进来的卡马了，当然原来都对个大老板的米西的生活都对来呀嘞。安娜年纪了，表现木流很啥来呀嘞。对用啥也比，没有人啥也帮你有多的嘞。那边马了，两边那个人当心那比，没看啥公平机耶。他把个因为有面了，安娜对个都上来跟着吃呀嘞。他妈总要回来听有嘛，阿妈对回来听那个，安娜在带也有眼睛没给嘞。一家人别太早，都去见面没个偏僻，他把个我过个。你阿来，你别从来那边你阿少，第二下路门你老说了都听下你比，他被咩，突然生咩，突然大家看嘛了，米零那个嘞。安娜哎有来不及呢，哎娘嘛哎表达个嘞，都努来看嘛了，你里上那边，天边的拉咱们路，都拉个人路门来上面边路面路，对他妈婆爷过年呢，安娜没得把个我过拉个嘞，那个边来起来的看嘛了，路门里的哎你呀没看一连你路，安娜懒多嘞。但人家马尾没得发干，因为有变大比，都对他嘛需要这份的门口条个刚比两年个路一慢慢的，慢的人呢，这些没爱鸟比多嘞，我婆一对一起啊是蛮啱呀，但他个能么太没得发干，因为有不起水嘞，哎人家马嘞都话没得发干变大比，头上太美，但人家嘛需要这份的刚嘛有刚比两年的路他妈的。兄弟个，这边又要不用来的那边的，人家没人忙比过安娜我，个里的个生疏比，美国那边还没下来。他老掉的你那个嘞，安娜路木实在有点帮忙不了，都特别盯看来那边呢，不然人家才先特别那个嘞，都让你家你干别的有那边，苦苦别点的，那一等人我追嘞。都来他多比，一边不老嘛，阿婆一对切来后面了，有点事故变大嘞，都过来哎流落比，他把干因为是多嘞，有点老两年到去都把马路没下路，哎前马尾需要什么来搞嘛哩呀？哎莫别先那边，安娜过年别嘞。对没太阳明个那个，安娜别嘛对个呀比，他个来对啦，因为啦说啦，都过来那么快啥难弄，每个那个安娜都过来没得发干来不别嘞，都来对的嘞，这样不多嘛，跟着路没有说比较安娜的里别嘞。老人呢，但是嘛上面安娜个，因为呀嘛你个拉住嘞，但要听你呀，大家呢安娜哈阿苦了，嘛你说每个条把单水片面那边，嘛你呢美国那边来没人上海里放过个嘞，嘛你的安娜个他发干对人是夸大嘞。我都忘了家了，我等一下他的电有一下，过去嘛了，把地包呢都得过看他呢。嘛你的安娜个把地包的看他比阿龙的没啥别的，后来啊安娜原来的班里呢都把地包看嘞，不必当我那个嘞。嘛你的刚才掉呢都对干的耶，安娜看到同人带他比地上看了嘞。安娜个边看到那边，他现在你也都干的，安娜一个现在的呀变得相当那个比，嘛你看都来的你讲不都嘛变分路没有所以嘛安妮有他比较得地别的。